各位好，咱即马开始来上课吼，大家请起立。今日大家请坐。今仔日咱即马要讲的题目吼，就是妇女的使命啦吼，妇女的使命，就是讲。咱天命就是讲，你生落啊，你本来为着家己，你会去做的代志。那么使命呢，是真高贵，是为着别人的好处，为别人的利益，咱来牺牲奉献哈，这个叫做使命呐哈。这使命，亲像咱国威安尼，为着咱台湾。为着别人的子孙，要来牺牲奉献，安尼叫做使命啦吼。所以使命，咱妇女的使命是真正重大吼。那么咱即马呢，就是讲咱使命要做啊。那么你一定爱具备什么条件？咱明仔载上课了后。那每一个哥哥拢都是台湾民政府的官员。那么咱的过去，也是有人做过大官，吼、哦。咱即马来的人话啊，大官真多，吼、哦。啊，话毋捌做过咧，咱就是讲爱来注意什么款的工课，而且咱呢，妇女是一个。政府国家的根基，咱查甫的是天，查某的是地，那么地就是地基啦吼。咱女人呢，要安奈拍这个地基，所以呢，爱为教育开始啦吼。人讲教育呢，就是为细汉开始，那么细汉为囡仔开始，就是为女人开始啦吼。咱那女人呢？所有有具备这个条件，咱栽培出来后代，嘛是袂歹。咱如果女人，那你家真正贤惠，这个家一定嘛是好。你讲外歹的查甫人呢，嘛会受咱感化，因为母爱是很伟大，对唔对？咱。妇女会咧，不但讲爱争取女权以外，吼，为这个社会甲国家来奉献。但是，咱就是讲要社会甲国家好，一定爱家庭，一定爱圆满，家庭一定爱安定。那么，这个基础，咱就是讲爱为女人开始。那么，女人咧，咱妇女会将来。咱秘书长足重视女性，愈文明愈发展的一个国度，一定是足注重女权啦吼。咱拢有听到迄个希拉蕊出来话吼，迄拢会惊天动地，而且柴契尔夫人。嘛，惊天动地，迄是我的偶像啦吼。但是吼，咱达无伊一支脚毛。不过呢，咱台湾民政府的女性，我们都一定要向她看齐，安尼好啊。向柴契尔夫人跟我们的学习，咱的这个希拉蕊学习。咱虽然呢，袂当做佳音呢，但渐进的去进步。因为咱台湾呢，六十几年来吼，甲歹了了，对唔对？咱即马呢，台湾民政府所有的人，咱台湾将来的人民，拢总是咱天皇的臣民。那么，天皇的臣民，咱爱阁比即卖日本人，阁较日本人，对唔对？所以，咱一定爱学习。唔好出去讲啊！我是日本人啊，和日本人讲 ，no， 你唔是安尼吼，吼，只好用啊，达只好用安尼哈。所以呢，我伫日本
三四十年出入啦吼。我有伫遐研究所过吼。咱我为因呢，流氓政府的讲的六十四年开始吼，都、就是海博。咱呢，我头一遍予我的印象吼，我讲予大家人做参考，啊，迄嘛是一种的教育。我熟悉一个董小姐吼，嫁予美军的。那么我去到奥基纳瓦吼，伫海洋部的时阵，啊，伊带我去因家看古董，内底两三百万的古董，你知影因的围墙啊偌悬无？像安尼麦克风遮重尔尔，用竹篾啊安尼插一撮过吼，佮种一撮花，安尼互做做围墙啊。我讲哇，啊这若台湾吼，我看半暝半都变甲无半顺，结果人无呢，因兜也无做铁窗啊，嘛无围墙啊，就是用竹啊，安尼一板一板安尼插。插迄花安尼一撮尔，两三百万的古董摆甲水当当。哦，我是讲，这咱台湾奈对人会着。啊，我一日转啊，讲予遐老人听，讲，阮较早嘛安尼，啊是即马来教歹了了吼。哎呦，安尼咱就是一定台湾民政府起来，一定爱来改革，对唔对？咱人的习惯为细汉开始嘛。拢个细汉那是会偷板布啊，大汉偷牵牛嘛，吼、哦！咱的礼仪讲甲真好势，所以呢，咱才是先行者，嘛是品质上介好的，要来管理咱台湾的诶大官啦吼、哦！为咱家己开始，咱慢慢来检讨，慢慢来提升自己，来学习注意，安尼好吧？吼、哦！所以讲呢。为细汉的教育着手，我顶一届的这个高级班有讲，从优生学开始。那么咱今仔日唔是要讲优生学啦吼，后壁若有时间再来讲。咱是要讲，咱即马要来做民政府的官员，咱爱注意啥物事项，这有重要无？做人有好做无？所以咱家吼，个个拢是领导人。阿摆啊，咱的相处，人讲有人的所在都有是非掉啊，足歹相处的呢。管人有好管无？所以咱这人是要去管人的呢。啊，咱爱心理准备无？啊，要安怎管？咱来互相研究一个方法好无？所以咱爱真正人讲吼，眉眉角角，角角会伤人呐吼。所以呢，咱要安怎互家己无角啦？这嘛足重要吼。要跟人相处，对人相好，伊嘛嫌疑咧，讲哇，啊、这个唔知后壁要甲我创啥咧吼。啊，对人想歹是讲想歹咧，想歹当然袂使啦吼。啊，对人想好吼，像伫台湾我都有感觉咧。啊，我伫日本哦，若拄到人透早起来都，哦嗨哟，在嘛是。无论对一个人，就是一定，咱伫每一个场所，目睭甲目睭拄着，一定点一个头。啊，咱遮咧，甲你目睭认起，笑诶。所以，大大诶不同，咱一定爱去学人诶好处啦吼。啊，所以讲，咱这吼习惯真侪诶无共款诶所在，逐项爱改，吼。比较讲公德心、礼貌，这是吼、哦、美，这个日本人吼、哦、是全世界第一有礼貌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咱即马是日本人呢，咱爱搁比日本人搁较日本人，所以呢，这个礼貌吼、哦，那有绝对，你若讲人讲礼多吼、哦、是不会说诈啦，啊，为讲礼多必诈。这是中国教育啦，讲礼多必诈，礼若济，人就是讲见面三分情啦，伊袂甘你冲突啦。啊，你呢？若无礼貌呢，人敢那看咧都袂欢喜，绝对跟你吵嘴嘛，这有道理无？所以呢，咱就是讲在公德心方面，我敢那曾经
伫日本的街头，看到一台车，即马安尼回到娘娘吼，迄人跛落去，跛落去的人呢，爬起来甲迄台车讲：“我免那使，我免那使，一直甲回失的，请伊原谅。”哦，我迄哪咱吼，遮哪会得啦？倒下死严严吼，绝对你甲看过唔起来，讲我要阁全身检查咧。啊，差人遐多，我初初吼，还未读护理助产吼，还未去读中医的时阵吼，我就是啊，中国人，我就是伫左营呢，海军呢附近做 X 光检验，足济个吼，凊彩下一个都要去把全身检查吼。嚯、哦！我放走偌济台湾人咧，我讲，即马等伊伫填名，伫阿咧写履历表的时阵，啊，我就甲问东问西，啊，我就报安尼叫伊安尼安尼安尼，吼、哦，卡停啊写好讲安那个人咧，啊不知道，吼、哦，无伊要全身检查咧，我甲看都无安怎，啊要全身检查，开玩笑，以前自费的爱开偌济钱咧，我拢讲安尼，啊等下我过啊。我就甲蔡公年来挂号啊，互伊无看到，互伊闹跑啊。所以吼、哦，这种的习惯吼，咱学了太济啊。即阵吼，上界可怕的所在伫底呢？我曾经时常伫路上拄到，倒伫大路无人敢去救。恁捌看到无？为什么会安尼呢？恁拢知影？你去甲救？如果若无证人呢，一定讲你家教的，对不对？哇，这是什么社会呢？可怜的台湾人啊！即阵凡事倒伫遐是咱熟悉的人呢，你若想安尼要安怎？所以日本人绝对无这种代志。人呢，就是讲爱凭良心啦，良心道德若无好。礼貌若无好，啊是要安怎做人就好。所以咱要讲到这人格啊，咱人你的品德啊，足重要。尤其咱这阵人一定爱品德，是全台湾上好的，对不对？无咱要安怎管理个这个台湾？如果你若是有那歪哥起错嘞，咱很快。被人家扯下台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咱今仔日这个课是，我认为来上课，法律以外非常重要，就一定要把自己规矩学好，把我们的礼貌学好，我们的品格道德一定爱提示，因为每一个伫遮吼，大家拢是知识分子啦。唔免我交代，大家拢知影。但是为什么要过来调查讲？提醒大家，就是讲，为今仔日开始呢，咱是台湾民政府的大官，我们的标准爱比别人较高，安尼好啊。所以呢，咱绝对爱向日本人好的来学习。那么呢，我下底只有一件一件，咱爱注意，咱。后摆啊，要来领导人，应该注意事项啦吼。就是讲，恁领导以外，咱甲同事要安那相处，我们怎么样承上启下，对长官对下底，咱要安怎三个来甲有做伙，咱爱无冲突，而且要很合作，这真正爱足大的技巧呢。哦，我为这种的下功夫吼，下有够久啊，还阁做袂好势啦。所以我就是讲，利用咱这个时间呐吼，大家互相来研究鼓励，安尼好啊。来。哎，下一张哈。啊，这就是去德兰沙拉哈，啊，足好温度啊，拄着哈，妇女世界总会的人吼，啊，甲伊，诶，
可以哈。诶，这阵啊，真好运啦吼！你讲咱的妇女会拄啊成立吼，啊无偌久会当看咱世界总会的人吼。诶，伊的阶级当然我唔知啦，伊拢负诶应这个诶世界总会吼，啊，甲伊拍照下来安尼吼。咱去德兰沙拉吼，是去研究因德蒙，德蒙就是因这个西藏流亡政府底下，啊加这个。咱中华民国流亡政府伫咱遮的比较，啊，即咱上课拢知影嘛？因伫遐爱搁共租所在，爱搁共纳税，反倒转啊，咱流亡在咱台湾遮，中国人嘞吼，搁甲咱抽税，咱住的房间搁甲伊纳税，搁叫咱做兵嘛？哇，啊，差遐尼远！可能人因十二个月生的啊，咱九个月尔早产儿啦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差真远啊。咱起码得讲妇女的使命吼、哦，每个人婴儿因人而异吼、哦，为的随遇而安嘛。但是呢，咱来参加这人应该不是随遇而安吼、哦，有雄心勃勃，为是家庭型的，为事业型，就是讲随遇而安呢，就是。啊，我得一个家庭顾好就好啊。但是足重要，我拄只讲的教育为家庭开始。如果家庭型的没有来参加的，那么由我们即马来参加的人来传送给他，就是以后我们台民政府的政策要怎么样来教导小孩哈，咱的教育文化要安那来执行。那么事业型呢，就是讲像咱家，咱。定雄心勃勃，咱要来为台湾的这块土地，为人民的幸福来打拼，所以答案必然是不同。因为因住厝咧，阮咧无薪水好领啦。咱来遮有薪水无？有嘛？咱后摆执政的时阵，大家拢是公务人员啊，所以差伫遐尔尔嘛吼。啊，过来呢，就讲价值观啦，吼，每一个人的个性，吼，啊，甲伊的这个资质，就是伊的资格、的质啊、才能，啊，甲价值观，吼，条件是讲为家庭来的，社会的经验的因素，拢有关啦，吼，这大家拢知影，吼，台湾政府是予咱身心健康的女人来施展才能的平台。查甫的嘛，同款嘛，对不对？咱即马只女人来遮，就是予咱会当有表现的机会啦，吼！啊，咱唔是干那会当住厝煮饭食饭尔啦，吼！因此以后，咱就是讲爱提升自己，咱为即马去，明仔再去，啊，咱毕业了后，咱就毕业证书，咱就正式官员。那么回去，我拢建议大家人，逐天徛。咱的镜，看两三遍啊！我有升大官无？吼、哦，穿好好势，我安尼有教有班无？然后你若要学演讲，啊，嘛会使对你的镜先讲，讲看安尼你的表情好看无？啊，你会向去领导人无？你的表情人看会落无？安尼吼，这足重要吼、哦！啊，所以防患未然，就是讲。当你有工作的时候啊，吼，你每一句话拢一定爱斟酌，都是袂使乱输讲啊，这真重要。因为咱即马拢大官呢，啊，袂使讲凊彩讲讲的，绝对无迄凊彩讲讲的吼。所以呢，以前的人讲啊，金无戏言嘛，啊，你讲落要安怎？咱虽然无做到金，但是我们也是代表台湾民政府的一份子吼。防患未然，就是讲较袂人叫你下台吼，举动务必要得当，所以咱一定袂使有迄无适当的这个行动啦吼，啊，若无代无志啊，去讲弄一个、讲一个安怎吼，爱看场合啦吼。那伫咱兜，还是讲你熟悉的所在吼，遐那是唔免讲一定遐正经啦吼，
但是你若伫外口看会到的，你代表台湾民政府的时阵，一定就是一定要得当吼。会当做一个职场中，慈本的一片天地啦。咱伫这个台湾民政府，咱就是讲来去自如，咱会当伫遮做甲真好些吼。讲走来走去，你一定拢有法度吼。啊，是一个了不起的女人，而且呢，不仅是外表一定要漂亮哈，做一个漂亮的女人娘娘哈。如果你是超慈家庭，是做一个人讲啊，就贤惠的女人嘛，吼，你一般的家庭，但是安尼嘛是爱加娱乐啊，哈，最少的程度，你要做到贤惠的女人，唔是像古社会吼，咱奉行的女人讲无才变无德便是才啦，无德无才便是德啦吼。所以呢，咱就是讲啊，每一个人，古早人就讲厝做好就好啊，安尼就足好啊。啊，咱即马唔是，咱是新时代的女人嘛吼，所以咱爱个别出来拼政府的吼，拼建国的吼。拼一个好的政府来管理台湾人吼，所以讲唔是干那得好啊，贤淑尔，啊嘛唔是做一个水的女孩子尔，咱一定爱够有才能安尼吼。即便这样子吼，咱的福报才会不断呐吼。啊，过来吼，咱即摆要做一个成功的女人嘿，必须拥有自己快意的职场人生呐。快意的职场人生就是讲，你要斩钉截铁，快速抉择，啊来做你的代志，袂是拖拖拉拉。啊，而且吼，你从踏入你的职场开始的那一刻，你就是注定要告别平庸，一定袂使阁像较早讲，哎呦啊，我得一天过一天就好吼。所以我们的时间。嘛是政府加人民的金钱哦吼，所以咱袂使讲拖拖拉拉吼，啊袂使讲啊得过且过了吼，成就辉煌的人生，女性嘞吼仪态万千，谈吐一定要优雅，好像我即马讲安尼也无优雅，啊你若叫阮即个台湾阿娇底下卖菜迄个来吼，吼哦迄甜不不咯，足生奶的吼。啊，咱即马吼，卖讲吼，生来结痂，互人会恶心啦吼。至少卖听起来很刺耳安尼吼，安尼吼要优雅。啊，讲的话呢吼，一定会，哎，一定唔是阳光话呢，一定爱过阳板书啦。所以讲，做一个成功的女人呢，咱爱具备这么多的条件啦哈。外貌气质拢爱并重。美丽甲智慧爱集于一身呐，吼！人讲知识你是你去读足侪册，就叫做知识啦，吼！学足侪代志嘛，讲叫做知识。但是智慧无共，智慧是与生俱来的，吼！你的分辨能力叫做 EQ 啦，也不是 EQ， 也不是，吼，是 IQ， 是 EQ。那么这一 Q 的人呢，都袂像讲即马只跌宕吼，做红胎走出来只人吼，迄就是无这一 Q 啦，他没有判断能力。这个人没有判断能力吼，会走很多冤枉路啦吼，冤枉路行一堆，因为伊唔知拢老是被人鼻子牵着走。佮而且呢，可能伊的健康嘛是用米粉做的啦。对不，米粉型的啦，啊，因咱拢爱称呼啥？以前民政府出去的厅长啦，人若讲就听号做厅长啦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迄号做厅长，人讲啥听啥，迄号做厅长啦，咱忙做厅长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弄即做一个新的女性，咱遮美女做会到无？可以哈。哦，我相信可以才
才敢来啦。讲，无山两山也不敢上梁山呐，吼，所以这真重要吼。所以这是咱的偶像啦，吼，咱无做到安尼，无来过下底嘛，佫确定佫有一个吼，是哪类啦吼。所以咱呢，女人呢，一定到现在，我们就是一定要蜕变。人讲查某人十八变啦，吼。啊，咱即马卖十八变，会使佫较侪变一个吼。为工作起步，站脚跟吼，到优秀，就是讲咱头啊徛袂在，到徛会在安尼吼，是一个女人呢变蜕变的一个过程啦。好，就像咱即马来初级班，来高级班，即马转去国手爱妇女会。要派你做副州长，啊，无就副会长，你敢担当什么职务？这就是一直在蜕变，就是一定在提升自己哈，一直在进步啦哈。同时呢，一个不断自我发展，你一定爱家己一直超越，就是讲我即马今仔也要这种，明仔载也要那种哈。日日拢会当进步，这是自我修炼的过程吼，爱克服一切的困难呐。所以吼，讲做官讲嘛足简单，但是讲起来嘛无简单。无简单的所在，唔是做事啦。我讲的这句话，大家捡起来扛。做人足难的啦，对不对？后摆啊，同事啦。中官啦，咱的部下啦，你要安那跟伊相处，要讲啥物话吼，人听了较会欢喜，啊，跟人相处得来啦，这足重要。做事学学的吼，几工啊，人那是学三工，咱上加学五工尔嘛会。做人你学一世人嘛是学无一定会啦吼，迄嘛是爱顶些可能做了较好的人吼，为天生有福报的。你讲话偌歹听，人呼呼叉叉；话人讲偌好听，红看无现。啊，这嘛是福报有差啦，吼，嘛是讲有差无差。人讲七分靠打拼，三分天注定。咱自己可以去改变啦，吼。咱爱透过自己的用心学习，哈。啊，这是讲这三月的成就。绝对不是仅用在金钱来衡量，所以咱做这个使命，咱这项建国的这个事业，这袂使用金钱来买啦。咱任何这个人的牺牲吼，唔是用宣召有法度换的啦，对不对？咱这个爱台湾、为台湾的心吼，真正是用钱袂当买，所以呢。大家后摆啊吼，咱张秘书长讲咱是老蚵啊，啊其实是老番薯啊啦。后摆啊吼，个个拢受人受人尊重的啦吼，啊会当讲伫台湾吼，将来让台湾人吼另眼相待，吼咱的这个心啦吼，用钱袂当买，在职场中充满爱波折吼，是。时时处处都有可能会遇到人会甲你暗伤啊！你捌拄着无？所以讲无代志就有啊！咱这大官拢会小抢的呢，所以咱就是讲一定爱做日本人的修养甲礼貌。如果你具备那些条件，你若有礼貌、有道德观念、有爱心。一定，你都袂甲人有冤家啦，吼！安尼咱这个基础若拍无好，做了足辛苦、哦。你要安尼做，你要自卑伊唔自卑，你有爱心伊无爱心，你安怎让伊，伊就感觉佫让袂饱，吼、哦！啊，所以咱初阶段在改革的时候，咱家同学们，大家一定爱非常的忍耐啦，吼、哦！你才可以。保住你的位置啊！哈，咱因为在改革的中间非常的艰难呐、啊，因为每一个哥哥拢要搁是接中国啊、中国啊教育哈，你争我夺啦、啊，
足可怕的吼，所以别人可能未去想到这吼，我讲恁当个豆豆啊想吼，一定会印证啦吼，因为伫这个中国社会吼，教育六十几年来吼，真正思想歹了了啊啦吼，啊咱即马吼，有可能就是来自于别人的明枪暗箭吼，有可能是你家己的疏忽所致啦，所以咱的疏忽呢。咱上这个课就是讲转去，啊，有时你嘛会当阁调出来哈，调我即马讲的课，咱加加嘛做来做参考一下。因为这拢是名人所写啦，唔是干那我家己乌白想哈，这是真正千真啊万确人的一世人的经验，话你都经验未到，啊嘛未去注意到哈。咱呢就是讲，是。你家己吼，不能改变指责别人咯。你袂当绝对袂当去改变别人，所以咱一定爱学着改变家己啊。唯一你能改变自己，你必须要磨平自己的棱角去适应环境。你一定讲阿伯啊，咱即马若无做过官的人。后摆咱要做官，咱伫公家机关，咱要做即个政务官，咱来指导别人，所以你一定爱家己，袂使有咩咩格格啦，而且爱相当的耐力。但是咱迄是初，较无习惯的时阵尔，咱若改过了后，也不是一个难事啊！吼，像我吼。我即马拢一直在学这个忍吼，忍家，阮的老师吼，我讲忍家安怎？人搞骂我，甲阿秋讲来，阮高雄佚佗。阿姨讲无够，郭医师你安尼也无够，我讲啊无安怎？爱佫甲讲感谢你，予我有学习的机会，我爱佫改进。我讲哦，这我还佫讲袂出来呢。哦，爱欺负咱有够忝的，佫甲说安尼开。无啥通吼，啊！不过伊讲，阮的老师叫我阁爱甲说说，讲安尼叫做消咱的业啦。我讲后影迄啥物我的业，迄是伊的业咧，我咧扛伊业偌济，对不对？哈，迄安尼